卖肉的王屠户发现两个人在地上厮打，一看是媳妇儿要被人凌辱，他不见则可，一见是火攻顶梁啊！也慢说是他，第二个人看见也不能容忍，三步并成两步过去，把和尚给掐不住了，一个猛劲儿，咵把他摔了个个子。媳妇儿挣扎起来，把裤子提上来。你个窝囊废，竟叫人欺负！你看我叫你欺负到什么程度了？你还不好好的收拾收拾他！这几句话无异于火上泼油啊！王屠户忍无可忍，从皮袋子里一伸手，把杀猪那擒刀拽出来了，那家那个快劲儿，过去把和尚给薅住。我叫你耍坏，一刀捅脖子上了，那刀那个快，这一下使的劲儿也大点，脑袋瓜子咕噜掉下来了。可这王屠户这劲儿也就过了，当啷啷啷，刀也落到地上了，他也吓得坐地上，张着嘴喘不上气儿来了。人命关天呐！他不管做了什么坏事，官府有权处置他，你没权呢。你说出气，出于正当防卫，你把他打伤了，这行；你给杀了，恐怕要负责任。他媳妇也傻眼了，收拾利落过来。我让你出气，收拾收拾他，谁让你把他脑袋给剁下来？他不是一股激劲儿吗？快点回家，回家就完了，离咱家也不远。呀，那你说怎么办？哎呀，急死我了！完了，往后别卖肉了，背着人命官司，行了，我说那庙门前头不有一眼井吗？干脆把他扔井里去，快把血打扫打扫。这也是人荒失智啊，没地方消化去。两口子累得同身是汗，把和尚的脑袋身子全扔到井里了，扔完回来拿脚趟着，拿手划了，把血迹掩盖掩盖。两个人不顾别的，转身回到家里关门，上那害怕去了。刚也收拾完了，天也亮了。这眼井不是观赏井，附近的人都上这饮水来。早上起来第一件大事，倒尿盆刷马桶，然后就得打水。一会儿凑了一大帮排着号在这打水。一开始那俩人还真没发现，睡的眼睛还没睁开。第三个人发现的，我这水的颜色怎么不对劲儿？怎么了？你看这什么色儿？怎么粉了吧唧的呢？这味儿也有点不对，这井里掉进什么玩意儿去了？好奇的人扒着井帮往里看，是有东西，怎么回事？有人呢？这一吵吵，越聚人越多呀。有那好事的，取绳子，取钩子，非捞出来看看。结果一捞是一具无头尸体，吓人不？大伙散出多远去？我这死尸，哎呦我的妈，这水可不能喝了，谁那么缺德把人杀了扔这里头来了？脑袋现在没捞上来，还在里头呢。这找李正去。李正就好像现在的街道干部，报了案了。李正一看，这谁这是？报官，谁敢隐瞒，马上报官，就申报给太原府。太原府的官啊，姓陈。陈大老爷早上起来正在书房喝茶呢，有人向他禀报，出了人命了。在大觉寺门前的井里边打捞出一具无头的尸体。官儿一听不敢怠慢了，马上坐上轿子，带着3班人役前去勘察现场。
官儿这一来人呢就巨老了，本来这是个狮子街，可以说几千人围观呢。官儿在阴凉之处搭座工位，命令人捞了有脑袋没有，那一找还找不着，把脑袋也捞上来了，对在一块是一个人。这谁呀？这是？但是最明显的是秃脑袋，对门就大觉寺啊。官吩咐一声，把方丈给我找来。一会儿时间不大，把圆通老和尚找来了。老和尚快80了。阿弥陀佛，参拜大人。你是大觉寺的方丈啊？正是这儿的。你去看看这死者，你认识不？哦，正是。圆通和尚也害怕，到这看了半天，哎呀，这正是我徒儿，名叫托凡呐，是我庙上的和尚，他夜不归宿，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，怎么死到井里了？求大人公断。哦，这对上号了。庙里的和尚怎么死的？和尚怎么不穿和尚衣服啊？怎么穿着一身便装啊？这陈大老爷还挺有主意，告诉他们把这死者的衣服扒下来，鞋扒下来，放到十字街，叫大家辨认，认识不认识这衣服跟这鞋子？认出来有赏。有不少人为了赏钱到这看看，不认识，那上哪认识去？很多人都摇脑袋。您还真别说，附近有人呢，其中有个叫老三的，看了看那双鞋，左看右看，当差的就问：你怎么看那么仔细啊？你认出来了？我怕说错了。说错了也没关系，你也不负责。这鞋子是莫老五的。莫老五是干嘛的？莫老五是开豆腐房的一个老头，是我邻居。去跟官说去。把他领到陈大老爷面前，他跪下了。陈大老爷就问他：你怎么知道是豆腐房莫老五的鞋子？回大人呢，是这么回事，这鞋子原来是我的，因为老莫头太苦了，我这鞋呀穿不了了，我就给了他了，要不我咋能认的呢？那医生我看着也眼熟，但不敢叫准，这鞋子肯定是豆腐房老莫头的。行了，给赏钱，给了一吊铜钱，告诉他有事还找你啊，等候随时传讯，还得叫你对质。退在一旁，把豆腐房的老莫头给我带来。老莫头刚送豆腐回来，到屋里还没等喘过气儿来，差人就进屋了。你是莫老五老莫头？你买豆腐？买什么豆腐？你打官司吗？走，花楞给锁上了。他女儿在后头一看就冲出来了：各位老爷，我爹身犯何律，法犯哪条？为什么抓他？躲一边去，没事就抓他，怎么不抓别人？少说废话，走。姑娘也在后头跟着，把老莫头锁拿到十字街，跪下。老莫头忠厚老实啊，60多岁的人了，从来没打过官司，跟人都没口角过呀，哪见过这场面？老头是抖作一团，双膝跪倒，叩拜大老爷。官儿一皱眉，一看这老头走在街上就是要饭花子，小个不高，骨瘦如柴，胡子都赶了粘了，穿的那个衣服补丁罗着补丁。你是莫老五？正是小人。你去辨认辨认，这双鞋子是你的不？辨认什么？叫你看看这双鞋是你的不？老头还想呢，鞋叫我看看什么劲儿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等他一看，是哦，这是我的鞋呀。你的鞋你给谁了？昨儿晚上我送人了。
送给什么人了？我也说不出来是男的是女的，是个杀人，反正是个怪人。官儿一听这里头有文章，带回衙门审讯。当街不是过堂的地方，把老头一干人等圆通老和尚全都带回太原府大堂。官儿休息片刻，马上升堂，把老墨头带上来了。你在当街说给了一个什么不男不女的，这话代表什么意思？如实的讲来。大人容禀啊。他把晚上发生的事说了，说快天亮之前我正磨豆腐呢，来个人，我老眼昏花没看清，要俺豆浆喝，我就赏给他一瓢。这时我女儿来了，说他是个怪物，我光顾干活了，眼神也不济，我没注意看。等姑娘一提醒，我一看可不是吗？挺大个男人抹粉干什么呢？另外怎么穿着一身女衣服啊？我女儿说他不是好人，我们这一吓唬他，他跪下了，一个劲儿说好话，后来答应把衣服给我，又要求我给他一身衣裳和双鞋，我就贪图小便宜了，把我的破衣裳给了他，找了双鞋给了他，换的好衣服。这就是以往的经过，旁的我全然不晓。我告诉你，莫老五，和尚叫人杀了，扔到井里了。啊，那是个和尚，装什么糊涂？看你穷不漏嗖的，你挺狡猾你。你说你换了衣服，那衣服在哪？在我家香笼里头。来人，去起葬。大家一找找不出来啊，到那就拿来了几件衣裳，往上一卸。官儿一看，嚯，这衣裳不错呀，绫罗绸缎呢，这是有钱人家的东西，怎么能穿在这和尚身上？这玩意儿可怪了啊！莫老五，你说的是这衣服？对对对，我数吧，大大小小一共是7件。数目倒对。是不是你贪图便宜，你穷疯了？你把和尚杀了，衣服扒下来，把和尚扔到井里了，是也不是？哎呀，大人呐，吓死我也不敢呐，连宰鸡的胆子我都没有，我哪敢杀人啊！刀！莫老五实在是狡猾，怎么那么巧？你编造着谎言，谁能相信？不动刑，谅你不说实话。打！您说老莫头招着谁惹着谁了？闭门家中坐，祸从天上来呀！这顿揍能轻得了吗？把老头打得死去活来。一开始老头就是这套词儿，后来挺刑不过了，胡说八道啊！大老爷别打了，我招了。你早这样，你省着受罪啊！和尚是你杀的吗？是我杀的。是你杀的。为什么杀的？我见他穿的衣服华丽，我爱小，我管他要，他不给，我就把他杀了。之后尸体扔哪儿？尸体没地方搁，我就把他扔井里头了。这不得了吗？杀人的凶器呢？是啊，老头傻眼了，他没杀人，上哪儿找凶器？我老了，我糊涂了，我不知道杀人的凶器放哪儿了。打！这顿揍的老头胡说八道，我家里头那案板上放着呢。去起葬，到那挺顺利，把菜刀拿来了。再穷也得有菜刀啊！官儿一看，就这菜刀啊，慢说杀人，切白菜都费劲儿，几乎都没刃了，都是锈啊！
官儿一咧嘴，这哪能是凶器呀？我已经勘验过了，杀人那把刀肯定非常锋利，刀口那个旗呀，一刀致命。就这刀怎么晃怎么往下拧，也难以把人脑袋砍下来呀。但官儿又一想，既然他招认了，我管那干嘛？又有凶器，把老莫头打入死牢，听候处置。然后告诉袁通长老，你收尸啊，这是你负责。子不言父之过，教不严师之惰呀。你说你的徒弟干这种事儿，不男不女，成何体统？与你这老师管教有直接的关系。罚银15两，明儿个送来。这罚款还带。老和尚一想，行，把尸首领下去了，自认倒霉。第二天乖乖的把15两银子送到公堂，官儿呢多多少少得点外快，这案子就算压下了。老百姓奔走相告，太原府沸沸扬扬，是无人不知此案呢，就传到张百万耳朵里了。张百万心里通明白，听说晚上诈尸了，那和尚跑了，又听说和尚被杀扔到井里头了，现在把凶手找着了，是豆腐房的老莫头，已经招认了。哎呀，张百万心说，一锅糊涂粥啊，遇上个糊涂官啊！没人往下问，没人追根寻源，就算拉倒。我呀就装糊涂，反正老姚家也没来逼亲，乐得安静几天。但他心里也在想，那玉姑跑哪儿去了？让曹文海给拐哪儿去了呢？哎呀，心里是乱作一团。现在咱们话分两头，再说玉姑曹文海，这两个人呢，一直在胡同里忍到天亮，城门开了，他们是双双逃之夭夭。往哪儿跑啊？大海茫茫，没有去向。到了荒郊野地了，俩人坐下来，一边歇着一边掉眼泪。玉姑就问他，你倒说话呀，咱们上哪儿去？哎呀，我怎么忘了这个茬了？你说什么事儿？我父临终之时啊，给我留了封信。信呢？现在我的怀中。那信上写的什么？我爹说了，早就有这个预见呐。我爹说，我死之后，你把我暂时葬在广州，你呀回去到太原府找你的老岳父，让他周济你们夫妻完婚，这是头一件事。另外，你管他借俩钱儿，把我的尸骨运回原籍，我不愿意做外丧鬼。当时我多个心眼儿，我问我爹，我说你想的倒挺好，人心都有变化，万一也成不了亲，万一借不着钱怎么办？我爹留个后手，在病床之上哆哆嗦嗦写了封信呢。他说，我有个过命的好朋友，住在交城县，还是个官儿啊，你实在没地方去，你就投奔他。此人姓陈，叫陈公。你找我的好朋友陈公，当年我在户部的时候，我们俩同在一起办公，交情莫逆。我相信看在老交情，他一定收留你，一定给你出路。这封信就这么写的。那咱就赶奔交城得了。哎呀，让你爹这一闹，我心也没底了。有病乱投医，咱试试吧。就这么小夫妻相互搀扶着，
不敢走阳关大道，径走必经之处。非止一日到了交城县，一打听，陈公现在荣升交城县正堂7品县令呀，当了官了。哎呀，就更不敢见人家了，先找了一个起火的小店住下，后来鼓足了勇气，这曹文海来拜会陈公。这陈公绝对够意思，一听说故人之子文海来了，我见过文海啊，那阵不大呀，快请他进来。文海来到里边，双膝跪倒，参见伯父，这是我父临死之前留下的书信，往上一递。陈公边看信边垂泪呀，同情的哭了。文海呀，你别客气啊，你来投我就算对了。我跟你爹是多头之后啊，没有你爹的提携和资助，本官也没有今天，有道是饮水思源呐。孩儿啊，你遇上困难了吧？我现在无处投奔。好，你就安心住在我家啊！你读过大书，我读过书，文笔如何？不敢说好，眼前的都能拿得起来。好，我手下正缺少文案师爷，您看看，该着曹文海时来运转，有好人，天下好人居多，坏人毕竟是极少数。但是像陈公这么慷慨的也不多见。人在世花在时啊，现在老曹家过得败落了，不是当初那么红火，在这个困境能把他收留，这就是大好人。曹文海往上叩头，谢伯父，谢伯父。伯父，我还有点事相求。说什么事？不是我一个人，我把您侄儿媳妇也带来了。没敢说两人私奔，那一说他烦人呢，怕官有逆反心理，再拒绝收留，因此编了这么个瞎话。官一听，这不很正常吗？好，把你媳妇也接来，来人呐，后边给收拾房子。他什么都没多想，曹文海回到起火的小店，见着玉姑，把经过一说，玉姑也乐了。哎呀，老天睁眼，总算有安身之地了。将来咱过好了，绝对忘不了恩人陈公。那是，肯定得报恩。小两口搬到内宅，光阴似箭，在这一晃就过了几个月呀。虽然他们人在交城，心在太原，每当想起太原发生那些事儿，是心乱如麻。玉姑思念父亲，不知现在处境如何。